是七夕晚会真的是太赞了，你永远可以相信央妈从未让人失望过。综艺这块央妈的实力简直是爆表，秒杀所有地方台，国家队就是国家队，你不服不行。周深现场演唱如韵，再加上背后高科技加持，星途加织女加航天员，那意境简直绝了，歌声空灵，宇宙深邃，两者交相辉映，相得益彰。这场景搭配这声音美极了，甚至可以直接单方面宣布周深这个节目全场最佳。美好大气的歌声，自由广阔，坚定从容，歌声演绎出我国航天事业的波澜壮阔，带我们去往未见的世界。配合舞台的特效，以诗意世界空间寻找千年浪漫，充满了无限想象，给我们充满挑战未知的勇气。特别是他那广阔辽远的歌声，唱出华夏飞天的浪漫，天籁之声配合着宇航员的飞天特效，唯美至极。周深说，希望这个舞台可以带着大家去往更广阔的天地，但是真的是被周深唱的如愿感动了，歌声真的太深情了，简直是开口脆，感染力很强，声音就像月光一样，无限的温柔，无限的缱绻。你是明月清风，我是你周风是电影《我和我的父辈》的主题推广曲，原唱是王菲。周深之前也曾翻唱过这首歌曲，但是此次周深在诠释这首歌曲时进行了全新的创意表达，主要有两个亮点之处。第一是开场前周深进行了一首短诗朗诵，以此来引出歌曲的意境。如果写一首诗，我更想写一首给你们的诗，一首敢闯敢为的诗，一首高歌猛进的诗，一首朴素的诗，一首从容的诗，一首希望的诗，自由而坚定的诗，含蓄而广阔的诗，圆梦九天，如愿以偿的诗。第二是在舞美设计上极具创意，一位古装女子正在放风筝，后来穿越时空遇见了现在的航天员，这种社交将歌曲意境的落脚在致敬中国航天这个大主题上，让这个节目多了一份厚重感。周深在央视的年度首秀获得央视新闻的力挺不无道理，周深总能找到一种方式让一首歌的旋律直击你的心底，周深演唱中迸发的强大共情力，让你仿佛穿越在过去和未来的时空隧道里，你只能望着前方闪烁的那一道光亮，奋力前行。与此同时，央视新闻还发布了一则时长达5分01秒的短视频，该视频是周深此次在中央电视台2022七夕节文艺晚会上演唱的画面。周深在央视年度首秀表现很惊艳，此次央视七夕晚会
总计邀请了32位当红艺人参与录制，仅仅周深一人获得了央视新闻的点名表扬和央视新闻的转发和力挺，可见周深在央视的年度首秀还是非常成功的。看到周深在央视进行的年度首秀刚刚演唱完毕就获得了央视新闻的力挺，喜欢周深的粉丝们纷纷留言为其打 call。 七夕快乐，和周深一起向一代代继续奋斗的中国航天人致敬。古今对话，圆满九天，如愿以偿。周深是今年七夕晚会上最好看的节目，在此我们也期待在七夕晚会上表现出彩的周深能够在央视其他文艺晚会上继续亮相。